Merry Christmas. Merry Christmas. No say， 我上身家干的。来，各位又来到一年一度的一个圣诞节啦。今年的话，当然来介绍一些圣诞节相关的道具，好吧？但是呢，今天介绍的道具啊，一共一样4样，但是其中有一样绝对是你们意想不到的东西，好吧？我也意想不到。大家一直在问的深红大炮，就在我们这一次圣诞节的内容之一啊。但是今天不会完整游玩啊，而是要玩它的圣诞节机能。因为它这个是有带来圣诞节机能，跟大家做补充。除了这个最主打这个之外呢，还有这2个好不好？我们的电王手机也是有搭载的哦。这个点我算是绕蛮久，我以为没有搭载。Kamen Rider Zero One，因为去年刚好没有讲到，我忘记了，所以呢，今年的话帮大家补足一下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些话就是我们今年的一个圣诞节内容啊。如果你们不介意的话，你可以去看一下去年圣诞节，因为去年圣诞节跟今年是完全不同阵容啊。我打算预计在今年跟明年一口气把它全部补完啊。反正只要是官方有出过圣诞节的东西，一定会帮大家补，好吗？那我们这样把它讲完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就一个一个稍微来玩一下。我知道你们第一个想看什么，我们就第一个直接先来开爆裂枪，好不好？其实老实讲啊，当年这个包装啊，哇，真的是非常非常惊人啊！怎么可以这么大一个啊？但其实实际物品比我想象中还要小一点点，我个人觉得，我以为会再更大一点，但是其实分量已经很足，好不好？基本上已经堪比 G3 出的那个加特林机枪了啊。这个的话基本上也算是 Kamen Rider 系列里面的 Mega Size 了，除非再上到 CSM， 不然应该没有比它更大的东西了。我这个还是收当年台版推出的啊，这个在日版太贵了，好不好？所以呢，我就直接买台版。然后呢，这把枪基本上是必须要联动我们的 D 叉 Fight Spawn 啊。我这个晶片的话是先换成其他道具的版本。当这个插进去的时候呢，就会让我们的 Fight 再进行更强的一阶强化。因为呢，在剧情设定里面，我们的 Fight 的话是属于跟其他比起来虽然没那么强力，但它扩充道具非常非常之多啊。这个道具的话在里面基本上搭了非常非常多的彩蛋啊。其中2个最著名彩蛋大家应该都知道，一个是 Happy New Year， 一个是 Merry Christmas， 好不好？那我们把这个前讲完之后呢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稍微试玩一下吧。这下面这红色现在有够帅的，基本上只要输入对应的代码，就会使用它对应的一个能力啊。好，那按下我们的 Enter。Merry Christmas. 以前的东西就是这么划算的，基本上他们都会在里面装一些迷你的小彩蛋啊。现在的话完全没有吧？现在的话基本上要么就是活动发送，要么就是你要买蛋糕才会有啊，非常非常恐怖啊！也看出来 Kamen Rider 越来越商业化，个人觉得它的 Happy New Year 触发方法是按年份哦，不是按0101哦。Happy New Year. 这样就可以玩到 Happy New Year 的音效，但是它的 Happy New Year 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很和风，因为毕竟这个产地国是日本嘛，所以它的音效的话当然就比较和风一点啊，蛮合理的。所以呢，这差不多是它搭载了2个小彩蛋，这样稍微给大家讲一下。Standing by. Awakening. 然后呢，下一个的话是我们的 K Talos， 好不好？你们应该蛮少在一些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的影片，比较少会知道，其实 K Talos 里面是有搭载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要先说点哦 ，K Talos 基本上它一共有出过2个版本，一个的话是属于当年推出的 D 叉版本，一个的话是属于 LR， 就是 Legendary Rider 的版本。你要买 Legendary Rider 版本才会有这个隐藏彩蛋。再跟大家讲一下，如果你在买时，如果你们不太确定到底你买的是 Legendary Rider 的版本，还是说你是买 D 叉版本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看背部这边，背部这边多一个白色这个话，代表说它就是 Legendary Rider 的版本再版本啊。所以这个就是判别传说版还是一般版的一个差异啊。我们当初开箱那个版本是属于开 D 叉版本的啊，咱们跟大家做个补充。但是我要先说点啊，因为由于我这个有漏翼，按键的话就像只在一半可以使用啊，所以没有办法变身，好不好？所以比较抱歉一点，但是还是可以触发音效给大家听一下。光效部分也坏掉啊，比较可惜啊，没有办法出个比较片给大家看一下。所以我们在这就直接比较一下它的外观到底差在哪里。其实很明显哦，这边的话就像是采用塑料成型色，但这个话是全涂装。当年 D 叉版本啊，这边都是采用一个金属红涂装啊，但是再版的一个 LR 版本啊，全部砍光，多少感官上会有点差异啊，但是也不难明白啊，因为毕竟这是属于再版版本啊，当然是能减低就减低啊，所以呢，基本上通通都砍光啊。还有一个点说变成音效方面啊，假设你买到是这个当年版本的话。如果假设你买是当年 D 叉版本，才会有淘汰洛斯奖全员集合啊！如果你买是 LR 廉价的一个版本的话，基本上就会把这边砍掉，好不好？但是 LR 最大的优势点就是说呢，它虽然砍掉变成那一段，但是呢，它在里面加了非常非常多的语音吧，好不好？就是其他成员的一个语音啊。当年的 D 叉版本只有收淘汰洛斯哦，所以在这边跟大家做补充，各有各的优缺啊。因为由于这个机能有一些损坏啊，所以我只能用口头跟大家讲一下，比较遗憾一点。但是呢，我们的圣诞节音效还是有的，我这边就直接展示给大家看哦。
有没有？会有我们龙泰洛斯讲圣诞快乐啊，赞！这是当年 LR 版本新增的一个彩蛋啊，跟大家做个补充，这应该算是比较少人知道的一件事情啊。然后呢，因为由于那个坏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原版来帮大家変身。来，各位，在后面卡梅来打01的一个圣诞蝗虫，好不好？当年圣诞节限定的一个城市生化资料，到现在目前都还非常有价值哦。然后呢，这个圣诞蝗虫，我觉得它算是很有诚意哦。老实讲，它上面这边并不是就是直接给你马马虎虎，它基本上前面这边是采用一个绿色透明键啊，而且重点是呢，它前面的蝗虫还应对圣诞节改一个红色给你啊。我不知道大家发现，你就发现它里面亮亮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它里面的话贴纸使用雷牙贴纸啊，好漂亮哦！一个机械骨骼蝗虫，然后上面的话有大量的一个雪花片啊，就是它里面是亮亮的啊，所以呢，我们从外观看啊，哇，这个蝗虫看着闪闪动人啊，非常圣诞节风格啊。虽然它是 SG， 但是我觉得它的外观的设计上真是下足了功夫啊。所以呢，我个人觉得这个完全不比一些那种特殊形态的那种钥匙还差，算是蛮推荐大家去收的一款啊，而且又便宜。然后呢，它的背部部啊，就像是采用红色做的设计啊，因为毕竟为了应对圣诞节啊，所以呢，它是前面绿色，后面红色这样一个设计。因为由于它是 SG， 所以呢，它就像只要塞2颗电池就好，跟大家做补充。SG 不是按压这里哦，是按压这里哦。赞！ Santa Claus ability。在这边跟大家再讲一下 SG 跟 GP 的一个玩法，我怕大家忘记，就是说呢，当你要使用什么模式，它就会先喊出那个腰带名称，然后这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插进去了，所以差不多是这样的一个玩法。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个来进行一个変身。这样子，我们圣诞节就变身完毕了吧？而且是完全新规音效啊！这一年圣诞节真的是很有诚意耶！而且这是呢，因为由于它是采用绿色加红色嘛，所以整体看起来非常亮眼，一看就知道是圣诞节，所以整个识别度是非常之高的啊。但你们要知道一件事情啊，虽然它变身音效很有特色，然后呢整体也很酷，但是因为它是 SG 版本，所以它是不存在必杀技哦。因为由于当然不只可以联动这个，我们来联动下一个试试看。好，各位，因为我想到一个点，想说射击升华器你可能已经看腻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们就拿出好久不见的一个斩击升华器来进行一个示范，因为毕竟射击跟斩击比较偏向同一个体系啊，所以拿出来展示应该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啊。就跟往常一样，把前面一些音节啊全部砍光，然后只留最后面最关键那个词啊。但是不得不说，因为由于射击啊、斩击啊，它这种话都会直接将他们的内骨骼露出来嘛，哇，超级美！有没有发现？整个都闪闪动人的啊！我们最后可以看到一个绿色的蝗虫啊！来，各位，既然3个都这么红了，那我们也再拿出个红的好了。Cycle Riser Type 1的这个真的是好好看的，我很喜欢。而且这我们也蛮少拿出来的，毕竟这个也没什么机会拿出来了。其实还是 OK， 配置很搭哎，超级圣诞节风哎。然后我们这边的话可以看到绿色蝗虫一样非常漂亮的一个雷牙贴纸，也是有展示出来的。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圣诞节的一个全部内容，好不好 ？Vice 的这个基本上已经不算是秘密啊，基本上全世界人应该都会知道。但是总归来讲，我觉得它搭载真是很丰富啊。未来开箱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应该会开至少10几20分钟左右，所以大家要有心理准备，好吗？我们的电网手机啊，这个绝对是非常少人知道，因为毕竟你还必须要买到 LR 版本才会知道有这个东西啊，不然有些人可能玩这么久都完全不知道这回事啊。再来就是我们的01
Zero One一定是功能性最多嘛，因为毕竟属于令和年代的，所以呢玩法多样化算是非常合理，而且驱动机也非常之多啊，所以呢随便大家都一堆玩法，好不好？如果真的要论 CP 值的话，我觉得还是买 Zero One 黄铜最划算了，毕竟可以玩到圣诞节氛围的东西，然后呢价格又便宜，又可以联动很多种驱动器啊。这两个的话就见仁见智啊，因为毕竟这个也快1000块啊，这个搞不好还找不到。好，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 Kamen Rider 圣诞节限定篇，如果喜欢请帮在评论区点我们下期拜拜。